凡是看表面的话，就如瞎子摸象，看不到整个格局。看事情就要看表面和内在，这样我们才能看到整个大格局。你好，我是蓝中国，你们收听的是榴莲台。榴莲当头，我是孙然。这个叫我是妍妍。所以回来看一下马来西亚的一个艳星哦，这个艳星就是他自己称他自己叫大马艳星的，叫做陈洁仪。他陈洁仪因为之前他就侮辱了这个伊斯兰教，然后伊斯兰可能是针对伊斯兰国这边的啊，所以就侮辱这个伊斯兰教，结果他的这一番言论就让很多的领袖们都觉得不太想要去理会他，尤其是我们的副首相还有内政部长拉都斯里阿曼扎希，他都在以不点名的形式去批评他，在这个煽动法律下被控，然后又逃亡去海外，就是逃亡去美国的这个陈洁仪了。他还表示这一次的指示也指示了这个全国的警察总长卡利发出指示去采取对他做出要一些，就是对他做出一些法律行动了。对，原因是什么呢？之前其实就是那个肉骨茶的，他在接庆肉骨茶，然后他就被司法提控了。提控之后，在他就保释出来之后呢，他就去美国了。然后去美国之后呢，我相信能够关注到陈洁仪面子书的人都会关注他的行为和行动的。然后就会有一些，他也加入了就是美国的性爱部落格，然后也是一个，之前我看到他的 Facebook 啊，我直接很吃惊的，当时我是很吃惊，为因为他拍了一个影片，嗯，就是性爱影片，然后跟一个欧洲女士，但是我没看啊。然后他有一个图片，然后应该没得看吧，在 Facebook 看得到吗？那个 Facebook 应该会把它挡掉吧。他有链接吧，然后就可以从哪可以看到。但是他的那个上边头像的那个 banner 已经全都换成就艳星的那个banner 的图像了。然后下边还有就是我们的朋友都认识的朋友给他留言呢。然后有的是说这里只欢迎喜欢或欣赏影片的人，不欢迎那些对影片做出批评的人。然后我们的其他的就听众有些朋友啊，就好像看不过眼去了，然后直接从下面给他留言了，说爸爸妈妈怎么养你的，然后之类的这样子的话。然后他直接就对这名我们熟悉的友人就说，那就是说，这里只欢迎喜欢看影片的人，不欢迎那些对影片提出批评的人。然后凡是这样的一些对话了。最近呢他又发了一个影片，这个影片呢就是他在蹲厕，然后拿古兰经的纸当厕纸，这样的一种行为。这样一种行为我们媒体就知道了，媒体知道了，那我们所有人就知道了。我们知道了之后呢，就我官方或者是说政府啊，包括总检察长刚才说卡利，还有内政部长阿莫扎西都出来说话了，当阿莫扎西是怎么说的呢？阿莫扎西是说，侮辱别人的宗教，贬低他人的文化，使用可兰经的页纸来当厕纸，这是一种侮辱，一种错误表达言论自由的行为。是，他说，无论这个人是在国内还是在国外，那么我们都要采取行动去对付。对，这是阿莫扎西的话了。是阿曼扎西本身说他就提到他其实不只是他自己了，他就说那个卡利应该要以自己是警察总长的这个身份来利用他的权力去对付这种没有礼貌的行径的人，然后就算是对方在国外，就是在美国这边也应该要受到应有的惩罚。然后对于这个卡利他自己又是怎么说呢？卡利他就说到了他自己本身就说他不需要去理会这一头猴子，他把陈洁仪当成是猴子，用猴子来形容他的因为陈洁仪他一直都自从他离开大马之后，他一直都在美国这一边，然后在美国又开始了他自己的一番艳星事业，然后他都一直在那一边的。这个总警长卡利他就说他不会对于这个事情多加理会的，因为他毕竟可能对于卡利来说他是没有影响到大马这边的一些那一段或者什么之类的，所以就觉得他不需要去理会他，或者是他认为这个陈洁仪只是想要博取更多的版面，或者是引起大家的一些注目焦点，所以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所以
不一样的人会有不一样的看法。像阿玛扎希，阿玛扎希他自己本身的看法是说，一定要把他受到这个法律制裁。然后这个警察总管警察总长就是卡利的话，就是会觉得说不需要李玉威这样的一个一个小丑戏，因为他把他形容成猴子了。所以这一个事情要怎么去看呢？大家也是有一不同的诠释。就像我们的听众的话，也会觉得他这样的做法会很过分的，不只是拍了性爱短片，在我们的这个社会风俗，我们马来西亚的风俗来说是不太能接受的事情。再加上你又贬低了别人的宗教，这个或许我对我们来说，甚至在马来西亚的人来说都是不太好的事情的。说到这个伊斯兰教的话，泰国这一边他们最近就有两个英文报章，一个是国家日报，还有这个曼谷邮报，两家报章他们的封面在星期二的封面都是报了这个法国连环恐袭的事件的，然后也提及了这个 IS 恐怖分子其实深藏在大麻，就是把他们自己潜在大麻里面还没有出来的。所以这件事情是国外的媒体报道的，不是我们马来西亚媒体报道的。泰国这边是怎么去看这个事情的呢？因为泰国本身他们就有描述说，他们这个就是相信这个马泰边境这一边会有这个恐怖分子进出，所以他们要管制好他们泰国和马来西亚之间的这个边境这一边，就让人不禁就怎么去想，为什么是马泰之间呢？那泰国它邻国也有很多个国家，为什么不把那些国家的边境都一起的去做好防范措施呢？那为什么只是马来西亚？而且为什么只指马来西亚有这个恐怖分子呢？是因为马来西亚是回教国的关系吗？还是怎么样？这真的是令人发指，不知道泰国这边是怎么想的。他的两家媒体都在这么样子的说，也是通过情报来源得知有伊斯兰国的人士或者是分子在流藏在马来西亚。一方面呢，他有几个原因了。因为一方面他的情报大可一般是在我看来了，我是70%到80%会信，然后20%会存有疑虑。这必定是他们的国家情报出来，而且两个重要媒体报出来的。有关的部门包括我们大马的防恐委员会的这些部门，也相适应的应该提高些警惕了。如果说有伊斯兰国的人士藏匿在大马，也许有几个原因让他藏匿在大马。然后第一个原因确确实实我们是以伊斯兰教为主的一个国家，而且是比较温和，大家也都说好像是一种温床一些就是兔子不吃窝边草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伊斯兰国的人士，就是某些人士，他待在那个地方，他肯定是很平安的，他不可能在他周围进行炸弹袭击。就像是荷兰他有很多的这种犯罪的头目生活在荷兰，他或者是说瑞士和瑞典，他们不可在自己的家门前作案的，他肯定是世界其他的国家作案。这是一个方面了。另外的一个方面就是说我们的人口贩卖比较严重，我们的关境管控比较不太好，比较不太严，尤其是马泰边境，这个边境你出出进进的特别松弛，所以说很容易就让恐怖分子或者是说部分的这一些具有嫌疑性的恐怖袭击案，包括伊斯兰国的人士给进入和出去这样子的事情。所以呢，几个方面还是我们当局应该严加防守我们的边界管制了，以及我们内部的情报要和其他的国家进行一些沟通，得知更多的一些情报，才能够游地有余的来掌握伊斯兰国人士的这些行动。是，当然这个事情不只是马泰边境这边要去注意的，包括很多的国家或者是其他的边境，很多全世界的国家现在都要去注意的。因为这个事情 IS 它不只是只针对几个国家，它是分布在全世界每一个角落的，而且你是不知道它的存在到底是在哪里的。说到这个安全的问题的话，如果是马来西亚这边的话，之前那个我们的就是国防部长
是国防部长，不是外交部长。外交部长他就提到说他是其中一名被 IS 攻击的对象。是国防部长西山穆丁。对对，西山穆丁他就说到了，他是其中一名被这个 IS 攻击的对象，就是让我刚才觉得很奇怪。刚才妍妍说的，因为如果是 IS 的话，他潜藏在马来西亚，那他是不会对马来西亚做出攻击的。那西山穆丁这句话呢，真的是令人是对我来说，我还是存有存疑的，为什么是只针对他，或者是针对我们马来西亚的一些领袖们、首相们呢？也是很奇怪的，因为毕竟希沙穆丁他自己也本身没有对于这件事情做太多的说法，他只是说了他是其中一名被攻击的对象，原因是为什么他也没有说，那为就是种种的事情他都没有交代清楚，就让人觉得你会不会再开始制造了一些恐慌，让马来西亚子民提心吊胆的在生活着的。说到这个事情，其实还是要去就加倍警戒了，因为最近的话，最近这几天我们的这个东盟峰会在马来西亚这边就开始了。东盟峰会开始，就是27届的东盟峰会开始了，然后就有很多国家的领袖，包括我们东盟十国的领袖都会来到这边，还有包括世界级的领袖，比如说美国总统奥巴马，中国的总理李克强，还有日本的首相安倍晋三，韩国的总统朴槿惠，印度的总理莫迪等等，都会在吉隆坡这里齐聚一堂的，就是这几天的活动当中他们都会出现的。所以世界级的大家的领袖都出现在吉隆坡这边，就有外界就有一些说法了，就是说这个时候是不是这个 IS 恐怖分子袭击的最好时机，因为毕竟大家都在这边嘛。虽然说ISCG 的主要的人是可能就是针对了这个世界级的领袖，也不是马来西亚的这些领袖们的话，那现在如果是对这边做出袭击的话，因为这个时期是很多的领袖、很多的国家的人都会来到马来西亚。如果马来西亚的这个防范做不好的话，很多人就会潜进来这边的，然后就开始了这些恐怖袭击。这个是一个假设啦。如果是真的有的话，那么马来西亚的人是不是遭殃了很多？包括不只是世界级领袖，如果是不只是 IS 主要攻击的这些对象，其他的就像法国这边，法国被攻击的人都不是他们主要要想要攻击的人，都是一些平民百姓们的。那现在东盟峰会，参加东盟峰会的不只是这些东盟的或者是世界级的领袖，而且包括很多的一些组织们，还有包括一些很多的一些民众们，世界各地的包括东盟这一边的一些平民百姓们都会来到吉隆坡这边参与这个峰会的。所以这个时间马来西亚要怎么去应对这件事情，怎么样去把这个管制好呢？是全国总警察长卡利呢，他两三天前他也说，他说针对巴黎的爆炸袭击案件呢，我们因为将在11月18号，也就是今天的22号的五天之间呢，我们有东盟峰会，所以在这个时间段我们要多加警力，多做防范，以避免有意外的这种爆炸袭击案件的出现，尤其是在东盟峰会期间。然后东盟峰会期间，相信 IS 很难是接触到最高领袖级别的人物了，他能够接触的就是普通的民众。那么普通的民众，你就包括每一个国家都会来很多的代表团的，而且还有媒体记者的朋友也都在。如果说是一旦发生一些状况的话，那遭殃的肯定不是领袖级别的人物，那遭殃的肯定是底下的每个国家派来的代表以及媒体界的一些人是会受到伤害的。所以在这个方面尤其是最近泰国这方面又情报说伊斯兰国的人藏匿在大马等等问题，我们还是需要提高到警惕级别，尤其是在东盟峰会期间。当然还是有一些说法，就是有一些评论员他们会说这一个恐怖袭击不会在大马这边发生，也不会针对，因为马来西亚是一个伊斯兰国，不会在这边发生。可是大家不要忘了 IS 他们这个是打着这个伊斯兰的宗教的名号而已，他们到底是不是真正的伊斯兰教徒，大家真的是要去想清楚，他们会不会在马来西亚这边发生一个恐怖袭击，我们也说不出一个准来。所以在对于这一些事情的话，希望马来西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政策去解决这样的事情啊。
防范总比解决来的好吧。是，所以我们希望这一次的东盟峰会可以可以开心的进行，然后大家各国的立场可以表达的出来，然后我们的榴莲他也会在这个东盟峰会这边给大家做一些跟进的报道的。是，我们等一下呢，我们就要铺会场，希望祝大希望大家祝我们平安无事啊。然后11月18号，我们今天就开始，然后一直到22号做全天性的为大家做东盟峰会的相关性的报道。如果有意浏览我们的，想知道东盟峰会进一步的一个内在情况和故事的话呢，请随时的守住我们的面子书。